我是郎佳慧。今天是中国传统情人节七夕，又到了男生给女生送礼物的时候了。有很多人说啊，直男选出来的礼物一般都是脑洞大开、思路清奇，让常人无法接受和理解。那到底是不是这样呢？跟随我的镜头一起往下看吧。有没有收到过一些奇怪的礼物？就是直男审美的礼物？他动了心思都被我打下去了。他身边有一个人送我一个马桶塞子。说那种很贴近男生的，然后就女生一点用都没有的那种，就比较直男吧。就像男生自己很喜欢，然后但是女生并没有什么感觉。我觉得这都是网上看多了吧，什么死亡芭比粉这些不存在的。表面上很开心，对，假装很开心，但是他心里翻白眼嘛，就而且也很鸡肋，也没有用。我就基本上每年都送这一束，钱多少无所谓，主要没有心嘛。今年送的是一束花，然后给他买的是一些金饰，因为我们俩是认识八年了嘛，起码你感觉他喜欢的类型，不能就随便。哦，那你觉得其实还是心意是很重要，不一定非要买，是吗？啊，对。我觉得主要看心意吧。最近赚到什么觉得有意思的东西能买？希望能收到化妆品。我觉得他能够送给我非常的还是有心意，也很开心。走访小心发现，其实和礼物的本身相比，大家更看重的是那份用心准备礼物的心意。小心祝大家都能够度过一个甜甜的七夕哦。